从低往高，不同的海拔就有不同的气候。随着季节轮转，牦牛在不同的高度间切换着自己的草场。冬天刚刚结束，它们便开始向高处跋涉。漫漫长路上，绿意盎然的杂树森林渐渐变为苍翠的针叶林。丛林荆棘，激流险阻，危险随时可能发生。两天后，牦牛登上了海拔3800米的山脊。地上的牧草将一天天丰盛起来，不久后，他们就可以独享这片草原的悠长夏天。